我们了解到梁大河生前曾经跟您的婆婆提出要带她去看病，但是梁老太太当时一口否决了。原因很简单，其一，她觉得她自己能扛得住，能挺；其二，她就是怕给家里面增加经济负担，怕花家里的钱。到今天为止，哪怕最冷的天，她都从来不开洗衣机。你和玲玲的衣服，全部都是她亲手洗。你老是说婆婆有多么的对你不好，但是在我看来，起码她对于这个家庭的付出是有目共睹的。但是我在你身上没有看到一点对于婆婆的感恩之心，一点儿都没有啊。其实这点活对我来说不算什么，我就是一个乡下老太太，我就是想给他们小家减轻点负担，让他们日子好过点儿。可是我怎么也没想到，你说我这儿子，说没就没了。你说他年纪轻轻的，怎么一下就走了呢？我儿子真惨，走太早了。他要不是在这个家闹得待不下去了，他也不会去南方打工。说到这儿了，我倒想要个理，到底是谁把我儿子逼得非要离家出走的？那不就是你吗？你天天挑唆着儿子跟我作对。我挑唆你跟你儿子，那不就是你吗？我挑唆你跟你儿子，你怎么不跟他们说说你怎么挑唆我跟他的关系？你天天在儿子那儿说我坏话的。我什么时候？你们都听见了吧？他天天都这样说我。二位，我知道了，这是压抑了10多年的怨气了，这回也算是发泄一次了啊。咱们回归正题，我觉得你们根本没有想过，其实不管是梁大河，还是玲玲，都已经成为你们2个人争夺的物品了。这个死扣如果再解不开的话，那昨天玲玲的出走将会是一个悲剧的开始啊！撵不开。梁老太太，我觉得只要您换位思考一下，事情不至于走到今天这一步。毕竟，您是从儿媳妇走过来的。我婆婆还在世的时候，我那老头子就是听他妈妈的话，他妈妈让他揍我，他就真动手打我呀，他真打。那您觉得您婆婆做的对吗？廖律师，麻烦您跟梁老太太说一下，即使梁大河的这个遗嘱有效，他能不能带走玲玲？根据民法总则第27条的规定，未成年人的父母就是未成年人的监护人。在你们这种情况，除非母亲放弃了监护权，或者是侵害了未成年人的合法权益，祖父母才有机会向法院申请监护权。姑娘，你就告诉我说不行就完了，你说你在我这面前还背什么法条啊？万女士想带走玲玲不犯法，您带走玲玲是犯法的。那要是她改嫁了，嫁给别人了，我可不可以把这孩子给要回来呀？除非是万女士自己放弃了监护权，如果她不放弃，她是孩子的法定监护人。怪不得你最近总是找别人给我介绍对象，我就知道你是打这个主意。妈，大河刚死了几天呢，你就这么着急吗？啊，你想没想过大河在那边怎么想？
大河是我的儿子，我儿子怎么想，我能不知道吗？他算错账喽，他跟我儿子埋怨我，那有用吗？我儿子不向着我，能像个外人呐？琳琳是我们梁家的骨肉，我就是要想办法把孩子留下来，不能让你带走。他也是我的骨肉。我这么做，大河在天上他也会支持的。我今天就把话放这儿，我压根没想什么改嫁的事儿，你别白费心思了。你改嫁我没意见，你把孩子给我留下来就行。你想都别想，我就是死我也不能把他给你。范女士，你先冷静冷静，来。带着梁大娘冷静一下啊，休息10分钟，给她倒点水喝。好的。梁大娘，哎，我们先休息10分钟，一会儿再开始，好吗？不是，哎，怎么别走啊？他们去哪儿啊？他是不是要调解？还调解不调解了啊？梁大娘，您先休息一会儿，喝点水啊。他们去商量一些方案啊什么的。不是，这是不是？喝口水，喝口水啊。哎，那律师，你不知道这段时间老有陌生男人加我微信，我是到前天才知道的，是我婆婆给我介绍对象的。你说，你见过这样的婆婆，这样的妈吗？我觉得你婆婆呢，也是怕看不到孙子，病急乱投医了。其实这几天我也在反思，是我让你搬出去，激化了你们家的矛盾。还真不是因为你说的，我就是知道了，他给我介绍对象，我真气死了。你说这个老太太是不是疯了？我惹不起，我躲开总行吧？万女士啊，能不能和你的律师聊聊？我去洗手间。因为他要搬走，所以你觉得很内疚。我之前一直觉得，是我跟他说了，他才搬出去的。梁大河走了好几个月了，他们也吵了好几个月了，跟你没关系。我现在有一个新的思路，想和你商量商量。刚才那个律师把万春梅叫出去，是不是又给他出新主意，让他对付我呀？不是，梁大娘绝对不会的。今天的所有的人都是希望你们能和解的。那个小律师说万春梅要把孩子带走，我是一点招都没有了，是吗？法律上好像是这么说的。你觉得这样能行吗？不试试怎么知道呢？这就是你想要的结果。我现在不知道什么是最好的结果，但至少是对琳琳最有利的。万女士，你现在想清楚了没有？是不是一定要带走琳琳，离开梁家？春梅，春梅啊，不行不行，你别把孙子带走啊！我要一天见不着孩子，我这日子是没法过了。春梅啊，春梅，春梅。儿媳妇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不该说你要改嫁啊！以后我也不给你找对象了，好吗？抚恤金你都拿走，你别把孙子带走。琳琳她也离不开奶奶呀，春梅，真的，春梅，你别带走孩子啊！行了妈，你先别哭了，我再梁老太太考虑考虑。刚才廖律师人家也说的已经很清楚了，在法律层面上，你无论如何也带不走琳琳的。但同时，我也想告诉你，作为一个母亲，无论在任何时刻，哪怕是在生死攸关的时候，都不可能放弃掉自己的孩子。妈，我劝你死了这条心吧。琳琳18岁成年之前，任何人都别想从我身边把她抢走。儿媳妇，我不是想跟你抢孩子，我是怕我怕万一你真改嫁了，那琳琳跟着后爹会受气的。梁老太太，
您今年是59岁，对吧？啊，还没有到花甲之年。据我们的了解呢，在您这个岁数的老太太，再嫁的也不在少数啊。啊，不是，主持人你可不能这么讲，不能乱讲啊！我自打我老公走了以后，我想都没想过这种事儿，我就是要把我……您先别着急，您先坐，您先坐。不是，你这不敢乱讲啊！我只是想表达什么意思呢？您这么怀疑您儿媳妇儿，您儿媳妇儿也可以这么怀疑您。老话不说得好吗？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，这谁控制得了呢？所以说，我们不要把那些没有发生的事情带到现在来搅乱我们现在的生活，这不是庸人自扰吗？对不对？对。万春梅女士，假使50万抚恤金全部归你所有，你觉得像现在一个城市里50万能够用多久？随着玲玲不断的长大，她的成长，她的教育，这笔开销你要怎么负担？你一定会去寻求升职加薪的机会，对不对？那您如何去做好一个成功的职场妈妈呢？要一边带孩子，一边做家务，同时还要寻求升职加薪，你哪来的那么大精力？那在这个时候，梁老太太，您愿不愿意出手帮助一下她，来照顾一下玲玲？我愿意啊，我真的愿意。这家务活我都干习惯了，只要能让我伺候我大孙子，我怎么着都成，我怎么着都成的。所以说，现在呢，是你们这个家庭最艰难的阶段。我想说，玲玲、婆婆，还有你，无论你们任何一个人，如果这个时候走了，这个家就垮了。对于玲玲来说，将是一个毁灭的打击。这种伤害是无可挽回的。所以，为了小孩，你们可不可以携手共同度过？我觉得这才是一家人呢。之前你们个人关系没有处理好，才导致了梁大河要外出打工。我觉得现在补救还来得及。思考一下，如何给玲玲一个成长的健康的生长环境，是你们必须要做的事情，好吗？我就说这么多。春梅啊，我好好的在家照顾孩子，你安心工作。那个，你要是万一以后碰见一个合适的，你想往前再……别说了，有什么话咱们回家说。来，杨主任，谢谢。梁律师，太谢谢你了。我不告了，撤诉行吗？当然可以了。谢谢。回家。我送你们，谢谢啊，谢谢啊。我送你们。他们现在看似和解了，可你有没有想过，等他们回了家之后，因为1、2句话，又吵起来了，再恢复到以前的那种相处模式，这样对玲玲来说又是一种伤害。起码他们回去以后一定会反思，毕竟没有比失去亲人更痛苦的了。这是对玲玲来说现在最好的结果。不管怎么说，是你让他们和解了。我现在对你的看法有一些改变，原来你也不是那么草包啊。回见。看这个吧，这个。
廖律师，我只是想问一下，刚才那句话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是在夸我吗？我知道刚才那个过程对你来说有多难，能控制好自己的情绪，客观地对待当事人，你很专业。我收回我之前说的话，你适合做这个节目。谢谢。廖律师，再见啊！人家不拿难听的话怼你，你是不是还有点不适应呢？我突然想起来，你妈妈在我们这个创业街开了一家店，刚装修完，快开业了。我干嘛要对我没有做过的事情解释啊？随便，小爷我就不爱伺候这帮人。什么圈子呀？什么风沙？小爷我现在都不知道在哪个圈子被谁圈养了。哎，艾姐，是我，阿威。老板，这是我上次跟你说的廖律师。你确定你要出去吗？我还真被圈养了是吗？你想好怎么应对了吗？哪句话该说，哪句话不该说，这些你都想好了吗？你的只言碎语，所有的行为，都会影响整个案件的发展。我是官司律师事务所的廖望，如果你信任我的话，你只管负责帅，剩下的交给我。来了，光光回来了。哎呀，你怎么不带钥匙呀？哎，你们这带什么钥匙？咱屋里睡觉，你坐。菜菜呢？帮你。不用，你不用沾手。我来。今天在家吃饭啊，总也不回家吃饭。不是，今天这不行，今天台里边还有点事儿。哎呀，我知道你工作忙，也不好打扰你。可是你呢，老吃个外卖在外面，你说这样对身体好吗？这大学没毕业就坚持搬出去住，你说这么多年了，身边也没个人照顾你。
我都多大人了，还需要你们来照顾？多大呀？在姑姑眼里，你永远是个孩子。还记得你2、3岁的时候吧？那时候一到晚上就害怕，一直哭不敢睡觉。我呀就整宿抱着你在那个楼上来回踱步，哄着你睡。是，谁让我半夜出生的？天生夜猫子。也就那个时候把你腰给累病了。什么累不累的？自己的孩子，我乐意。光光啊，你这次突然回来，是不是张文起诉了？啊，没有。哦，我就是顺道过来看看。奶奶在里头睡着呢。啊，我看一眼啊。还睡着呢。是，睡得挺香。姑姑，你知不知道我这个名字当初是谁给起的？你妈张文啊，她说她最怕冷，给儿子取个名字叫阳光，每天抱着你就暖和了。可她抱过你吗？唉，你一生下来，每天除了喂奶，她躲你远远的，看都不想看你一眼。尤其是你一哭，她呀，都躲到门外去了。他走了以后那段时间，爸爸是不是也很少回家？好像我记得他那个时候天天是住在工厂里啊。我那可怜的哥哥呀，被自己的老婆甩了，脸上无光啊，就不敢回家，怕街坊邻居看见，戳他脊梁骨，在背后说他闲话。除了这个原因呢，会不会是他也不想回来见到我？光光，你可不能这么想，你爸是真的没辙呀。他可在意你了，他怎么可能会不理你呢？对吗？这大老爷们儿啊，就得在外头忙事业、忙工作啊，哪有的天天在家守着老婆孩子的理儿啊？啊，要不是你爸辛苦，你和你妹妹能顺顺当当的考上大学，你现在能这么出息啊？啊？自打张文走了以后，你爸就把你交给了我和你姑姑，因为他知道我和你姑姑能把你带好。光光啊，你爸虽然走了，你可得念他的好，他这辈子多不容易呀！啊，因为他怕有了后妈对你不好，他压根儿就没想过再婚。光光啊，你爸可是最在意你的，你想想，他要是给你找个厉害的后妈，那不得委屈死你啊，对吗？是。那什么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得赶紧回去了。这眼看就吃饭了，你这就走啊？不是奶奶，台里边一大堆人等着我呢，我就是顺道过来一趟。哎呀，你保重身体啊，开车慢点啊。你说，咱这家怎么就留不住男人呢？你说啊？光光和他爸是这样，就你那个没出息的男人不也是这样？啊？好，我去做饭。啊，知道了，我跟李恒基都说过了，他安排完了就回来。嗯，好，好，好，您别准备太多了，就我们3个人吃不了这么多。好，行，那我一会儿就回去啊。拜拜。小钱回来没有？快到了。
他怎么说？这小子神秘兮兮的，说要回来再说。哎呦喂，女王亲自下达懿旨，不让阳光代为传达了。好好说话。有事儿您吩咐。不是说好了今天回家吃饭的吗？怎么打算几点回去啊？回，一定回啊！不过今天有点事儿要处理，要不你跟咱妈说，我会晚点回去。嗯，行，我会跟我妈说的。你安排好了时间，就早点回来啊。早点回来。志玲，你有多久没跟我说这话？喂，喂。哎，李总，怎么样？根据您的指示，我昨天连夜赶到前沟村附近，打听到了，您猜的没错，以前城外的所有化工厂违规排污都是用打井的方法往地下水层排污。我就知道，就像那个烧烤店往暗井里面倒垃圾是一样的。也还不太一样。往地下水层排放呢，不能直接灌，要先抽取一部分地下水再灌。那对马克来说多方便呢，他有一个污水处理厂。怪不得他说他的这个污水池啊，也能达到这个食用水的标准啊。哎，你打听到那个前沟村的打井队了吗？前沟村呀，我根本进不去。前沟村的村民跟防贼一样防着外人。我到隔壁村打听，他们说所有的打井队呢都到甘肃找活去了，一个都找不到。看来这个马科还真是心思缜密啊。但是这样的布局不可能没有破绽。咱们一面跟他谈判，一面找证据吧。马克他进城了，说要请您吃饭。正好会他。不过今天没办法，今天我得回去接受丈母娘的召见。改天。那我推掉他。推掉他吧。不过还是稍微客气一点。毕竟在一切还没有定论之前，马克依然是一个受人尊敬的明星企业家。行了，大家辛苦了，今儿早点下班，回来吃饭吧。哎。A 总，这是昨天亲子课我跟安安一起做的，安安说一定要带过来给李叔叔吃。安安这么厉害？当然，大部分都是我做的啦。他小孩子嘛，就是在那儿到处跑来跑去的胡闹，弄得那个面呐、还有糖啊，满脸都是。行，如果是安安的心意，那我就收下了。谢谢。不客气。下班了啊，拜拜。就走啊。那个忙完赶紧回去啊，辛苦，拜拜。桃儿，你不是下班了吗？回来加班。不是，加什么班？有什么紧急的案子吗？就是因为没案子呀。明天婆媳那个节目做完了以后，后面做什么得准备啊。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下去吃个饭，马上就回来。啊，给我带一份。不是，你吃什么呀？随便。怎么就加班了？苏金，下班啊？不是，本来是要下班的，然后后来碰见头了，就说要加班。
加班？阳光说的。那还有点不可思议啊。不是的，总监。我们团队在杨光老师的带领下发愤图强，积极向上，工作热情空前高涨。真的啊？那就太好了，你得多多配合他的工作，加油！太难了，我不用吃饭吗？那怎么算了？我来看看阳光老师到底是怎么加班的，就往这儿一坐呀。哎，对了，今天你不是要跟李恒基回家吃饭吗？怎么还在这儿？我知道你为什么加班了，就是因为李恒基要回家，所以没地方去了。李恒基是你的生活必需品，不是我的。你赶紧回去吧，人家在家里等你呢。行了，跟你说正事儿。那个梁老太还万春梅的案子，我觉得有很多法律上的问题，需不需要在你节目当中配置一个法律顾问？我记得我们这个节目刚开始策划的时候，你就提出过这样的问题。当时你不是拒绝了吗？对啊。你当时拒绝是因为你喜欢一个人独来独往，不愿意身边有一个所谓的搭档。确切的说，节目当中有一个人坐在你的身边，跟你磨合的有一种非常默契的搭档关系，让你非常的反感和抵抗。你既然什么都知道了，你还问？现在不一样了呀，现在不是有廖律师了吗？我觉得你们俩配合的挺好的。你说把那个小炸药放到我身边，跟我一块主持啊？不好吗？不好，不适合，我不需要。需要还是需要的？到底是哪儿不好，不适合呀？哪儿都不好，哪儿都不适合，完全不需要。好，既然你不同意，我也就不勉强你了。作为老大姐，提醒你一句，我刚才的意见你还是要好好的考虑一下。我先走了。嗯。我回来了。哎呦喂，2位美女在等我啊！哇，真是受宠若惊，真不好意思啊，妈。哎呦，嘿，恒基啊，快让我看看你在农村里到底饿瘦了没有啊？妈，还是您关心我。哎呦，老婆，我在钱国村可想你了。我去做饭啊！你什么？你去做饭？你对会做饭吗？我来。哎，恒基，来坐下啊，你就坐下陪我说话。哦，厨房里的东西我都准备好了，今天就让志玲做。不是，她会做吗？不会做学呀，40多岁的人了，嫁人这么久了，饭都不能做一顿呀。这样的老婆能不落满月吗？妈，恒基，你在钱沟村累不累呀？工作顺不顺利呀？还行。你也这个岁数了，该休息就得休息，别把自己逼得太狠啊！你一个人在外面吃饭，一定要准时啊！恒基，志玲啊，她这个孩子在家的时候吧，娇生惯养，没有做过什么家务，所以这么多年了，真的是委屈你了。不委屈，妈，你妈，我去看一眼啊。咱家盘子挺贵的，别让他给我啐。没事吧？啊，没事。怎么了？没事。哎呀，这个油有点热。
你那个，你要等油热了之后再下，别下这水太多的东西，还会炸。知道。啊！哎呀，没事吧？啊，要不我来吧？你这个，不是油怎么这么大呀？你这个油热的时候水太多容易炸锅。怎么样？该加点盐了吧？好。你能不能出去啊？我帮你。我不用你帮，你出去。我。赶紧。恒基，恒基，你甭管他，他今天做什么咱们吃什么，不能再惯他这毛病了。你说你这工作一天这么累了，到家连口肉饭都吃不上。没事啊。门后有灭火器，一会儿着火了自己灭火啊。看着还行啊。第一次做，能煮熟就不错。来，挪一下。来。来，妈。老婆辛苦了啊！哎呀，辛苦什么呀？这些菜都是我提前准备好的，它只不过放到锅里扒拉熟了就是了。啊，听你这话啊，现在我哪是你女儿啊，我是你儿媳妇吧？哎呦，自从你们在一起，我看恒基就是我亲儿子。啊，妈，您这话可跟您亲家母差不多。我妈见到志玲呢，也是这个赞不绝口。哎呦，你看看，我把恒基当做亲儿子，你婆婆把你当做亲女儿，你看这关系处得多好，多融洽呀！所以啊，你们两个人一定要好好的，千万不能闹矛盾。你们要是闹矛盾的话，志玲，你这个女儿我舍得，恒基这个女婿妈可舍不得。妈，谢谢你。能不能吃饭了呀？啊，尝。吃。尝，来，尝我媳妇儿的手艺哈。来。拿死麦盐子。哎呀，志玲啊，你说这点事儿你都做不好，你说我这不是第一次做饭吗？我哪知道这盐应该搁多少？你也没教过我呀。恒基他好不容易回来一趟，你赶紧点几个外卖吧。现在点外卖啊？来，这个庆祝我们志玲第一次把饭菜都煮熟了，不容易。啊。来，妈。哎，好了。来，干杯！哎，来。来，先别吃。这开水涮总行了吧？太聪明了啊！一会儿就有汤了，对吧？妈，来。妈，您记得涮啊，我给您涮。来。哦，谢谢。这个别吃。这个没这么咸。这可太好吃了。你几个意思啊？打算今天晚上在这儿睡了？那吃完饭就走，你怎么跟妈解释啊？没事儿，宝贝儿。该卸妆，该敷面膜，一切照旧。恒基，下来喝汤了。妈，你叫我。哎呀，恒基，来，哎，喝汤了。喝汤啊！哎呦妈，有您在真是太幸福了，这个点儿还有汤可以喝。来。哎，志玲呢？在上面。哦，志玲，快点下来，就等你了，快点。妈。
来，赶紧喝吧。赶紧的，有汤可以喝。什么呀？哎呦，快点快点，磨磨蹭蹭的。干嘛？银耳莲子红枣，补气啊，养生。喝吧。好。来，吃个红枣补气啊。我碗里有，你看。别闹了。哇，真好喝！妈，太棒了，太幸福了。那就多喝点啊。来，你们也赶紧喝，喝完之后赶紧去睡觉啊。赶紧喝，喝完去睡觉。妈说的。是。哎，涛儿，哎，下班回家啊？走啊，吃东西去。哦，好呀。误会了，我坐下，坐下。给你检查检查，没人派我来呀。哎呀，没了。哎，什么情况啊？